这个阿伯啦，就是伊讲，哎，小姐，我讲嘿，阿伯你好，伊甲我讲，啊，你是倒一国啊？啊，我甲伊讲，哦，我是哥斯达黎加，哥斯达黎加，够可怜。我问阿公，你敢知影哦？聊天顶有八个兄弟姐妹啊。聊天顶哦，喂，贵个我唔知影，还有三阿兄。聊天甲，聊天乙，聊天丙。你记者，我是哦，你也知影，我若无你，我了这个行业啦吼。啊，我无啥物件通我送。啊无安尼，啊都变变哦。啊无我互你，你就一百安尼就。欢迎小花冰火五重天。我就是罗岗的查某囝吼，啊，目前为止我有两个身份，一个我就是雇主，另外一个身份叫做是罗岗。我店家就是叫做罗岗啦，有出来才有钱通赚啦。啊，但是我呢，另外我有都咧做水饺啦吼，我咧做迄个油肉炉啦，迄边我就叫做雇主吼。啊，即马吼，咱罗岗朋友大家已经知影讲，我要如何为自己争取权益。啊，今仔日就是当。有关单位有在关心咱，所以有要甲咱创这个主题哈。我想来介绍咱今天好朋友，啊，咱老委会主委王如璇王主委。林冰姐好，大家好。再甲咱介绍一个哈，罗安罗岗的代表啦哈，李炳辉李大哥。大家好。来，我另外甲你介绍的这个是人的某哈，咱正港的咱新的台湾人哈，哎嘛是咱的好姊妹啊。那个介绍 Melissa。大家好啊。马来西亚是按倒一国来的，我做袂到。哥斯达黎加。哦，哥斯达黎加哦。哥斯达黎加，即马台语是外国讲的，即马台语比洪都拉斯较好讲。来，欢迎洪都拉斯。哎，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冰冰姐好。我洪都拉斯啊，多小个点。哦，是的。你洪都拉斯，哥斯达黎加哦。哎，没嘛。是。啊，即马跟咱介绍，跟咱介绍即个。什么尼加拉瓜与地瓜拉？有瓜地马拉，就这人讲牛地瓜拉马来。这地瓜拉马来，刘俊耀。哎呦，大家好，你叫马有技术嘛？是的。各位罗岗朋友，大家听清楚，楼顶就楼卡，阿母就阿爸，阿公就阿妈，阿兄就小弟，阿母就阿姨，大家拢总来斗支持。今仔日话题真重要哦。那今仔日讲咩？无啦。你讲尊严。尊严的工作吼，真侪人讲啊去做工课做了无尊严吼，比如讲啊，这都唔是你的工课，头家叫你压我，就去做一挂话无呀。所以尊严两字意思咱知影，但是咱的罗岗甲尊严，佮会当更做位吼，就感谢有关单位对咱的关心咯吼。但到底尊严两字甲咱的工作有甚物关系？当然是有关系啦。要如何让人看得起吼？即个请咱这诸位。那甲咱以前吼，无咧甲咱关心这啦，甲咱关心讲，咱这罗岗食会饱无，穿会少无，啊薪水是毋有满意？啊，即款咱阁加来注意这个尊严是安那？最主要原因就是讲，咱伫个市面上咱365行嘛，对不对吼？啊，咱发现讲，有一挂人可能爱做医生、做律师啊，对不？吼，啊，大家拢讲，敢做医生、做律师较好啊。啊，所以咱想要推动一个观念，就是讲，咱的人吼，不管你做哪一道，啊，做哪一行，只要在你的位置上面认认真真的做事情，社会都应该给他尊敬，都应该给他拍手，都应该给他鼓掌。应该哦，就算讲你是咧迄个市政府内底环保局内面，你是咧做上界基层咧倒粪扫咧粪扫场咧拼物件，你原来是总统的头家啦，你比伊较大。对没吼，所以咱今天再要来讲这个尊严劳动啊，尊严劳动的内容，伊到底是包含？我讲一个例就好，你会记得咱迄个送行者迄部电影有无？有，迄个礼仪师，哎，你搬哪出来？你会记吼？以前哦，以前咱来做迄个殡葬行业，迄种社会上哦，都感觉讲哦离较远的吼，有人感觉讲你盖到顶，敢那看起来有点刷掉，刷掉呀，讲究刷掉吼，啊，所以。就有点跟他保持距离，隐测安全啊。但是从迄部电影在台湾啊，这个大家去看了之后啊，迄个礼仪师今嘛在路行路有风呢。你知道我们吼，我们的职业训练啊，吼，也是关咱迄个总部办公室工作职业证照，你知道吼？以前常就礼仪师这职业训练无人要参加啦，啊证照嘛无啥人要考嘛吼。今嘛唔是呢，迄部电影穿了后吼，迄礼仪师的证照吼，要考试爱排队呢。主要拢大学生呢，爱排队呢。哦，啊而且我以前我还去参加这款婚丧喜庆的时阵吼，咱就看到迄礼仪师吼，啊底下做司仪吼，细声细声吼，啊拍死啊拍死。今嘛唔是呢吼，今嘛偌大声的，刷落去逼讲叫你开始排安尼哇。
迄指挥吼，真有气势呢，有经过训练呢，对，敢那迄兵呢，而且他觉得自己很有自信，你知道吗？还他自己觉得非常有自信呢。然后那个工作就因为那部电影。有尊严，有尊严呢，有尊严。啊，那唔盲讲，唔是跟他礼仪事务就看你累了吼。那希望讲，所有人靠一套讲，都其实都应该被尊重。哎，阿龙这边时代不赶快。哎，但是我刚才我咧做新闻啦，因为做小记者吼，啊，我拢爱看足侪迄个去验尸尸体的时阵。哎，我感觉迄个土工啊，其实我所接触的吼，拢是真好咧呢。因为呐，警察唔敢看，唔敢搬的尸体哦，拢叫迄土工啊来。系啊。啊，尤其哦，我捌一个看到一个十九岁去用抬死的，啊，都趴咧伫个。这个山坎，结果吼，去甲摸起来时喏，摸起来时一头吼怎咧？甲摸起一头都，你讲咧脱光，脚手完美咧。一个阿伯啊，到处伊甲讲，哎，小姐，我讲嘿，阿伯你好，伊甲我讲，啊，你是倒一个啊？啊，我甲伊讲，哦，我是哥斯达黎加，哥斯达黎加，够可怜。摸起来时，一头啊，怎咧？甲摸起一头都倒落去。你讲咧脱光，脚手完美咧，接下佫倒去。原来一头去用剁甲剩一个，一个点着呢。啊，然后咧，煞靠咧啊，对下面咯，啊怎甲曲啊甲摸咧哦，啊怎甲倒啦，慢慢搬去山顶。迄警察都嘛徛咧边啊，吼。因为佫足臭的嘛。对对，啊，迄种拢已经有迄个痰啊，甚物话。所以我就是我对咧。托管我就足尊敬。不过今仔咱既然要讲尊严吼，是足侪工人拢感觉哈，今仔终于吼，中华民国要进步啊啦，会甲阮注意到这啊啦吼，所以要请问注意吼，咱敢是有一个会当互阮理解讲尊严吼，诶，劳动的理念到底是分几种？咱来看一下。是吼，是，这是阮的施政愿景啦。哦，是。这人性平等、安全、尊严。哦。这就是讲咱的劳工朋友吼，要食头路的时阵，有一个人性化的工作环境。被平等的来对待，那么刚工作时一定要做，要注意安全嘛。啊，最后就是要给我有一个尊严的劳动生活，这是咱的期待嘛。吼，期待啊，但拢做会到的啊。一定要做到到啊，吼，这时代进步就是对我们的各行各业、对我们劳工朋友的照顾，一定要比以前做了更加好。是是。啊，这叫合作进步嘛。尤其是劳工朋友，咱基本上吼都报900多万人，900多万人是参加劳保的，所以几乎咱的一半的人口都是劳工朋友嘛。其他可能。够细汉啦吼，也是讲纯粹家庭主妇啊，所以几乎全民里面劳工占了非常多的人口，啊，那希望讲他能够有一个尊严劳动的一个价值，所以这步已经是足大步的哈。安尼，我来甲阿辉哥甲你开讲者，啊，你讲捌你咧还袂做歌星进前，啊，你目睭都无看的吼，去卖碗粿哦，啊，卖碗粿到安那？哦，有啊，哎，去阮淡水街啊吼，先细条嘛，啊，我就去用安尼捧的，到遐捧个。等下落到八度，哎，熬啊两排子咯，熬我过我一熬才卖五角，卡在过过三个半。哦，啊，等下唔知道50年前咧。59年。59年时阵。哦，哎，安尼都60年前啊，60年前哦，啊，我哎，我定做我西元年的，哦，啊，结果咧，结果破去咩啊？破去，我就烦恼啊，我就烦恼，我那下啊，只熬面来赔人。结果人迄个主人真好，你莫去哪里，无看破就破呀，迄主人就无。无叫你陪我，啊！我就是心就咧，哦，放心去。咱即马要讲倒转啊，啥物拢在进步。古早就看到这漳州的朋友吼，有诶搁共吼共笑，啊！你即个青梅啦，你即个摆脚诶啦，安那样吼，啊！共笑共骂共欺负，即马拢无共款。咱远远看到安尼，咱拢先去甲伊帮忙，较济吼。这一定来，而且法律嘛特别规定，像这些身心障碍者吼，有一个就业歧视的禁止啦，就业歧视禁止。那对于的身心障碍者哈，那因为讲以这个身心障碍啊，结果我们就不聘雇他，哎，这很重嘞，30万以上150万以下的罚款。有咧，工厂啊，一间工厂来规定爱请几个。哦，阿哥定额金额，即马讲到定额金额，咱即马迄个身心障碍者权益保障法内底有特别规定哦。你譬如讲，咱若公立机构哈，那34人以上。爱请3%，啊！你若私人企业机构都要67个人以上，要有1%的身心障碍朋友。是，所以有真侪咱台湾哦嘛，真侪安尼诶需要帮忙的朋友哦，就等于讲。
靠一条路通透啦，吼。尤其唔是干安尼啦，逐项拢咧进步。较早咱来看人外籍的朋友了，吼。啊，不论是大陆来的，还是讲东南亚，还是外国来做外籍新娘，吼。有的人是对人真好，啊，嘛有人共欺负的，拢总有啦，吼。唔，你知捌去用欺负过无？这是变来讲是欺负啊，是啥？因为我是捌拄到你厝家己咧做工课啊。哦。对啊，啊，结果去用强暴。报我你做嘿，啊警察甲电话叫我随去哩，去哩去后门嘿，哦，啊我落去啊，警察甲我讲歹势啊，你爱甲，你爱散出去啊，我讲我是安那爱散出去啊，因为你咧做工课，无你无请，无请你就工作对，啊我甲伊讲，问题是，甲我咱到做地应该是袂要紧啊，啊袂要紧啊，你要甲我散出去，实在你袂要紧，问题是我只有物件。我无咧对，我对台湾是有规矩，有规矩咧行啦。对对对对对对，对啊，我唔是无去办遐物件，对。所以你是证件哦。对，啊，迄个警察，我不该先遐警察呀。对，警察讲，啊，歹势啊。哦，伊看到证件就知影，这有影正红正某的啦。对，有诶，嘛，我就假结婚的嘛。对啊，假结婚的，他去的是不一样的地方。啊，这有影，因翁甲因某互相都弄在这个所在，人有影在斗做。啊，就是惊咱无咧对咱的国家咧行啦。对，咱今嘛吼，只要是新移民啦吼，我讲不管是陆配还是讲这个外籍配偶相关嘿。有居留证之后就可以工作，工作不是跟他爹家己的家庭来，公司行都拢使掉。因为这点人根本就是咱台湾之子的母亲呐，啊台湾人的媳妇嘛，还有等下去外口吃头路嘛，为着要过这个家庭嘛，双薪家庭嘛，要过这个家庭，所以有居留证之后就可以工作。但是你有一摆不是去咖啡厅去打工？对，因为我得到遐个亲家吼，我落去咖啡厅，好，我落做两年啊，啊落。吃好算啊，哎，啊，我也吃好算，不是，为什么这样说？你要喝什么咖啡？咖啡，哎，不，阿不南山的好不？啊，那南山的你那无提几罐？好算，不啦，因为我感觉人跟人做，吃上啊，感觉吃好算啊，对啊，啊，有一间我拄着一个阿伯啊，做厨艺，甲讲，哎，小姐，我讲，嘿，阿伯你好，伊甲我讲，啊，你是倒一个啊？啊，我甲伊讲，哦，我是哥斯达黎加，哥斯达黎加，够可怜，哥炸罗大只啊！哥斯达黎加，我家己有一个问号。哎呀，别那呢！啊，想要我给伊倒倒倒，啊，直接吃好食的。对啦，对啦，大理家是大理家，人家锅灶都大家啦。对啊，我锅灶大理家啦。哎，唔是都哎，哥是大理家，个锅灶大理家啦。对啊，就行的对不？就行。哎，那洪都拉斯，你一世人哦，都真劳力啦。你也捌做过捧恰恰的司机哦，助理。啊，个迄个许孝顺的司机，佫兼助理，嘿，啊，佫啊捌驶过计程车，嘿，上过报纸，对啊，啊上报纸过哦，对，我佫去派报过啊，安尼哦，其实我感觉哦，人的尊严有当阵是头家的，我进前哦退伍了后呢，我就想讲哦，要找只哦较有这款，因为我当初刚刚驶车，因为我做兵的时阵驶大卡车，所以我退伍了是职业大货车，我变去应征哦，应征什么司机就对啊。啊，带去应征个司机，啊，迄个头家哦，大头家哦，你想拢再去上班啦。啊，下晡时啊，伊讲啊，你去甲阮母啊斗三工钱，因母啊伫阳明山遐。哦。啊，阮只车拄去开阳明山遐，讲啊，头家讲哦，有啥物代志，出我斗三工的。伊讲哦，我着再去民权东路的一个阮宝石店。去买物件。啊，我当时讲讲，哎，奇怪，我是司机呢，我毋是列管家呢，安尼过来做这。好。啊，三四点哦，伊个车驶去，驶转去阳明山，伊才讲啊，你即摆哦，搞迄两。门口迄两只狗，细细，不是细细，出来去行行的。你又唔司机呢？我来带狗去行行的。吼，啊，即下我当下准备出去哦，伊就是讲哦，安尼啦，因为咱五六点嘛吼，你哦出去行行了后呢，你甲这只两只狗饲好饱，吼，啊，到时你再食饭。好，够先食饱，你才来食饭。我来愈想愈唔对呢，我到底食剩的遐叫你。我食剩就无，我当初我就心肝啦，就是敢那，这袂堪要去的就对啦。我想我是来遮，互你请司机的，你来讲叫我去载你去倒位啊，搁不叫你饲狗。
唔知道一天敢会叫我家己试油擦啊？后来你不是去什么卖办公室家具？哦，不做 O A 办公家具。哦。啊，一当阵我就当听哦，我那咸菜遮多，我早起呢两点外，我就买海参。哦。海参卖完了呢，差不多九点，我直接拼去 O A 办公家具做。你那边做嫩的，那边做顶的。啊，我逐项拢要试啊。哦。系啊，我这么啊，我一当阵去做些 sales 时，我就感觉讲哦。每一个人一定会伫个事业顶端哦，一定要成就一番事业，你来按部就班。我落去买一款 top sales 一款车哦，讲要做一个很好的那个业务，也要怎么样做？我西装爱干内裤带，吼，穿叉爱穿西装啊，你啊对人还有礼貌。哦，一天我落去山林坡去咨询中心遐，我要去遐找一个客户，我有去哩，门拍开，拍开，我指挥迄落六楼去。当门要关起时阵，啊，一个头家门不拍开，一个总理来，你知道？我说，哎，先生你好，请问你要到几楼？伊讲我要去六楼，就去六楼。伊拄仔行入去个办公室，啊，我入去时，我讲啊，请问者恁你内底是毋是有人要买一款旋转跟电脑桌迄种个？叫头家拄仔看到我，看我遮好咧，讲哇，原来你这么有礼貌，这么年轻有为的年轻人啊！啊，刚刚好，我一间哦，所有的一款 O A 办公家具电脑桌拢要换新嘞。哎，确实在好快的哇！大大，我当初刚刚讲哦，人哦真正是天助啊！哎，做做得了有成果无？无呢。啊，有成真水无？无呢。啊，无变。足神奇的，因为我当年我咧报告阮迄个老教。伊讲啊，我就是有一石头哦，我差不多二三十万的块石头。哦，啊，迄个甲你食去。嘿啊！我心肝头，我就刚刚哦。你应该直接去甲头家报告啊吧。头家叫我摕回去接的。哦。因为惊我无经验嘛，惊迄个 case 无。是惊无经验。嘿啊！那时候就去打击比较大。我至少呢，头家知影啦。只是说懂得老板的话，应该要哈续讲哈，因为有一个好的生意的时候爱续讲。啊，都拢无啊。嘿。嘿啊！啊，不然你怎去哦？彭佳佳做书记。嘿。啊，有啥物趣味？去互碰过做司机哦，因为有个人会感觉讲哦，你只不过一个司机安尼嘛，就是讲敢若是阮助手安尼。尾后我感觉哦，每一个人个做代志哦，一定爱有一个想法。伊那种碰过真有名嘛，伊那种主持玫瑰之夜啊，啥物拢真有名。我逐天看伊拢遮忝的。啊，当初啊，我赛车赛去伊款朱仁街遐要开会时阵哦，伊讲有当初伊拢忝了伫车底睏。啊，睏起来就甲我讲，啊，咱即摆是要创啥？开会来开会，才讲你是老人痴呆。忘记无，哎，有时候工作太多了，哎，袂记哦。哎，再开会开煞，计当要聋哑。我第落我就想讲哦，哎，我想要想一个笑话，提供给伊哦。啊，有当初伊个在舞台顶会使讲安尼，嘿啊，我就问讲，啊，碰我你敢知影哦？聊天顶有几个兄弟姊妹啊？哦，聊天顶哦，喂。几个我唔知影，还有三阿兄，廖天甲、廖天乙、廖天丁，在廖天丁，我就讲这，哎，就去台里就讲这，哎，就看下真好笑，真好笑。所以以后呢，每一回因后拍广告，或是有做什么活动，会跟你问一下有什么点子。他甚至还让我坐在他的旁边去参与到台会过这些，因为你有点子啦，所以后边你再去写，哎，别再写剧本咯，伊就每一本拢有得用安尼。嗯，我感觉每一张你做代志哦，像有人讲过一句话啦，讲你若要卖牛肉面哦，卖讲全世界，你上好卖是恁这条巷啊内底哦，卖了上好食。对哦，365行，你怎么经过100多行去啊？不过今仔让你找到你家己的一个位置啊，哦，嘛是拢爱拍拼的，一步一卡印。哎，卡会卡要忍耐。安尼吼，是，过程中敢有感觉无尊严的代志发生？无尊严的代志。除了迄个狗啦，什么迄个让人做司机的以外。啊，不过我是有一回哦，因为我当初也是暑假前在打工啦。迄当初那我是伫个做主角的书局吼，伫个上一关杂志的，就是每个书局啊，有人拢开本在寄回安尼嘛。啊，生意嘛较好个，哦，啊做差不多正个月时开始要领薪水啊。我有当初那有迄乌托邦徛个，乌托邦是在一关箱啊有无？啊箱啊拍开内底拢全册有无？一间风台厅啊，很重个。啊，都徛树路口吼，啊，我人伊人较无讲过遐路，我就踩，啊，一阵风吹过，知道？嗯，还爱煮粿，拢那个涂骹吼，啊，全风啊就，啊，雨水啊，难滴擦擦。你爱煮就袂用个啊。啊，就够可怜的呀，啊，我那都跪咧跪路中，都无人甲我斗相共吼，啊，变啊，就家己安尼慢慢啊提起来，我慢慢扛起来，想啊，我来只歹命。啊，真了可怜，风火真了大，佫无人甲我这年轻有为少年家斗相。嘿，家己讲年轻，当然年轻有为。啊，这时当阵啊哦，真正足需要人来甲咱斗相共，结果拢无。啊，我都爱徛过经过迄个关渡桥。
要过一遍的时候，啊运气真好，拄啊几台都卖讲脑壳的。哦，哦，眼睛缩起来啦。脑壳那运气好，运气歹啊。啊，就运气真歹，我意思讲，小小骗家己啊。啊，然后看看看看看，看惊过关渡桥了，徛为倒手边是乌托邦店。在卡电话叫人讲，你一定爱甲钱送过来。哦哦。啊，乌托邦修理你又好。过无两工，哇，比如讲要领钱，才想讲，进前讲，阮头家讲，啊。可能扣光了，也没有，其实那时候其实也还好，上面玩一下，因为做一个外围啊嘛，阮头家请阮去吃牛排，哎呦，哇，心肝都玩花眼呢，迄贵族牛排一克180块，切甲安，暗时切甲玩花眼啊，隔顿啊吃饱饱等于困，差不多7:30的时阵啊，隔顿啊明天时阵，隔7:30，阮朋友敲电话，你讲进来搁遐困，我困安怎？我有啥物代志？啊，拢总我走买几啊万块买回来，开始一夜一夜看。我那是讲哦，人别人大学哦爱读四年，啊，这所有书看啊，差不多有70-80本哦。我一年内底甲看完。你有看到完？我看第三本的时候，我就放弃。7:30的时阵，隔顿啊明天时阵，7:30，阮朋友敲电话，你讲进来搁遐困，我讲困安怎？我讲有啥物代志？公司无甲半个人啊啦，走了了，走了了，后壁也走去咧。是哦，啊，我你突然开去，哇，敢那空城的。所以你的薪水就是那一颗牛排啦。啊就下久面面要扫，有够气的啦，我讲那，我想着讲风和天后，倒摆讲缩起来的时阵，我袂，就是我走去地下室。啊，搬到要搬到要了啊！只好搬一挂啥物婴儿与母亲啦吼，啊叫一挂，所以袂冤切哦，炸断伊去，炸断伊。有当伊讲骗干的哦，就这么。所以每个人的际遇不一样啦吼，比你较可怜的较真侪。前几工啊，有迄啰，啥物国道6号，六号，迄个公安事件，对对对，伊好像有真侪外籍劳工就死亡。有6个嘛，哦，总共6个。啊，搭迄个飞机上。不是啊，所以讲这就是不买啊，就是老外出面来做一挂协调嘛，因为伊。其实哦，伊这个公安意外哦，伊有两个部分，一个就是这个外劳的部分，一个就是嘞没有加入劳保的部分。后加在没有加入劳保的部分，伊本身有一个国民年金的一个保险，所以伊个有领到一款那个丧葬补助费。其中有一个小工头迄个嘛，对，姓曾嘛是，啊伊本身就是因为无劳保，啊但是伊啊还好还有国民年金，啊那迄个外劳迄个是就是讲。在外劳呢，伊可能是走去的，啊，想有，但是呢，伊这个雇佣这个雇主哦，啊，要雇佣在外劳是，像遐违法的，可能较俗嘛，啊，可能免按照一寡政府公家机关所规定遐的哦，你得甲报啥物话，报啥物话，爱着算讲走这个法律旁，啊，但是若发生了，啊，要找谁赔？所以讲，这个未来选择是。咱老委会出来，你做协调。他好像整个哈，我觉得整个都有问题。我感觉这时代真应该已经无啥讲，常常多行多老师在讲的，老板准啊做一做，啊准啊薪水提无，干啦剩那颗牛排啦。对对对。我即卖已经无，咱即卖吼有一个基欠工资垫偿基金，即卖有70几亿嘿，基欠工资垫偿基金。万不利造给因有在垫啊。超这款倒闭的啊，失业吼，而且迄个基欠工资垫偿一堆辛苦啊，付掉我们再去跟雇主。球场这边安怎申请？诶，咱跟咱劳保局申请比赛啊，吼，跟我们劳保局申请。哦，所以各位朋友，然后这块的问题哦，这个请教劳保局啦，就是在劳保局申请的嘛。是。啊，另外他都要就要你讲诶，像咱国道六号这块的代志，也是一样哈。有本劳跟外劳嘛，吼。啊，本劳的部分，起码有工作都有劳保啦，哈。啊，那没有工作就一定有国保嘛，哈。所以基本上伫个保障的部分，照你来讲，本劳的部分是最详细，它比较周全呐、啊、哈，那当然外劳的部分呢、啊，目前因为一算你若讲逃逸也好，或者说非法入境也好，对、实际上那是违法的行为啦哈。是啊，迄个雇主你若聘雇外劳、非法外劳，可以罚15万以上、75万以下的这个罚款啦。啊，即外劳不先爱用遣送出境嘛，对，遣送出境。但是哈，我刚刚台湾哈。我们毕竟是一个民主法治的国家，也是一个讲人权的国家，所以像迄个外劳哈，有6名外劳真的是客死异乡，也实在是非常不幸的事情。所以我们哈用我们的法律扶助基金会，我们用劳工诉讼扶助专案，我们帮这个6名外劳的家属哦，特别通过驻外单位叫人强迫的授权书了哈，啊帮因去甲迄个雇主啊。
从大盘、中盘、小盘全部都要连带负责任，去跟他谈判哈，去跟他谈判的。所以这名六名外劳在台湾的一些损害赔偿相关的事宜啊，我们劳委会一定会协助他处理到家属觉得可以接受为止。安尼，我是还是替遐个可怜的人来跟您感谢。哦，对，咱拍电话吼，阮一个0800-001-850，这就是咱一个职灾劳工保护的专线啦吼。伊对咱一旦来滴讲你所有的资源吼，咱整合一些资源，头一个就是讲咱有职业伤病的，爱去医治嘛，爱去。诊断嘛，然后要去鉴定啊，咱起码啦，因为只要鉴定是职灾的话，那些部分负担的东北嘛，东温湖嘛，哈，啊，少的工，那五个九大伤病诊治中心大医院哦，每一区咱拢有设啊，有连线啦，吼，所以让找较好的医生帮咱处理，啊，过当然鉴定讲这些是职灾，因为你若鉴定是职灾的时候，咱在劳保给付顶头有可以享受到比较多的一些福利嘛，哈，一些给付，啊，二级职灾补偿，啊，这职灾补偿不是跟咱领劳保的问题呢，你譬如讲。那头家你爱照顾新罗啊，无照顾好，啊，佫照顾到会受伤。啊，即当阵你可能劳保支付，你也无够，佫当顾头家啦。啊，佫找头家摕。啊，这顾头家吼，我买当免费帮你请律师啦。哦，免开律师钱吼，全部我们买单嘿。啊，我问你俊耀姐哈，不过劳资也有没有纠纷的，而且是很良好的。讲有一个金牌那个溜冰的选手，即届亚运，是安怎？即届亚运的一怎样嘞？刚刚我接讲，伊个溜冰鞋是伊个雇主买予伊个，唔是伊个雇主，伊个爸爸的雇主。哦，爸爸的雇主。爸爸的雇主因为啥？伊个虽然是因个囡仔无爱滴啊，可能囡仔大汉嘛，啊，即双啊无咧，无要穿予你，哎，伊就迄双溜冰鞋哦，啊，就安尼逐工伫溜，哎，6公里、7公里，就逐工安尼溜，啊，家己个会家己去迄个锻炼家己个体力，安尼溜哦。伊即马得到金牌，当然第一句话就讲吼，我实在是想要甲这奖金哦还回个头家。哦，为什么？不，伊甘心嘛。哦，感动。那无当年迄个因爸爸这个雇主呢，给伊这双溜冰鞋。是一个启蒙啦。嘛，不会今仔日的这个成就啦。我们用主委一个吼，这两年来吼，咱那种推动一个保障的制度。对咱这劳工保障的制度，到底是有啥物保障制度？嘿，是，我头讲过咱的迄个整个施政的愿景，就是人性平等、安全、尊严嘛，哈。所以那人性的部分，譬如讲，咱有推出育婴留职停薪津贴的制度，就是讲，咱唔呐，干啦看到劳工伫咧上班的时阵，伊的劳力也付出，伊的家庭，赶快买起来照顾嘛，哈。啊，尤其是你讲怀孕，哈。安排生产啊，安胎假的部分啊，哈，育婴留职停薪假的部分啊，啊，查甫嘛赶快，你可能还有陪产假嘛，哈。目前公司的这都无讲，我最近才表扬有几啊间公司吼，是很人性化的一个友善的一个职场。我举个例子来讲，你譬如讲阳明海运嘿。阳明海运吼，诶，已经嘛有女生可以当到大副，你知道？哦。差一步都要做船长啊啦。哦，那样。哈，啊，而且你知道咱那船员吼，那是边出海。可能就半当一当啊，他也家庭要照顾，无遐简单嘞吼。啊，所以有啥物制度呢？有迄个家属吼，可以陪伴上船哦。上船了哈，上船也上船，也上船了，上船也上船，船上必有船嘛。对呀，睡觉。对对。请问陪伴上船玩？陪伴上船只是七头一个落落来，还是可以出海？可以出海。那就有上船嘛，暗下嘛，哎呀，哎呀，我上半年的船嘛，可以，就是人性化，只不过只要有上船啊，我陪伴他哈，对，而且我去看嘞，人性化的好多公司哦，你像譬如工厂高铁有无？那女孩子呢，请那个育婴留职停薪假，啊，阮即嘛有规定嘛哈，你当领那个育婴留职停薪津贴哦，啊，还有育婴留职停薪津贴哈，妈妈当请6个月，啊，爸爸可以当请6个月，啊，总共当请一当，啊，按照你的月投保薪资的6成来计算嘛，哈，啊，清后掉哦，哎，回来哈，咱的高铁哈，100%让他可以恢复他的原职，继续工作。哎，那这是我想要问的，讲，阿姨离开这半年，啊，这半年的工课要向走。啊，就是公司内底吼，它有两种处理方式嘛。一种就是讲你有职务代理嘛，你内底小 cover 一下嘛吼。啊，另外一种方式就是讲，啊，你得搁请职务代理人。啊，咱法律嘛特别配合，就是讲像这款请迄个代理人的，不会受到我们劳基法那一种一定请一日都要一世人。啊，请到底迄款的，就讲咱有讲好是短期的，对，讲好短期，啊，就人来转来，你就爱个牛人安尼就对。对对对。你敢无发生迄个哦？结果代理的比原本这个较熬。
啊，我头家人讲，那我要用这个了，我就不用那个了。嗯，所以你知道不？我嘛是烦恼这款代志啦吼，所以我特别去来调查，就是讲，咱的育婴留职停薪津贴制度上路之后，按去年的五月初到今嘛嘛吼，差不多已经有五六万人申请了哦吼，啊，咱差不多嘛发出去40几亿，40几亿哈。啊，我来调查一下讲，啊，这阵人啊，请假请耍。啊，是不是就从那边当回来啊？对啊，结果我们发现有九成啊，都回到原来的职位。啊，有一成吼无回来，但是无回来原因很多种啦哈。有传囡仔传了关系，伊阵啊爱回来。啊，但是正经嘛有人讲要回来，头家常头讲的，伊迄个代理人做了袂歹，无要回来啦哈。冇这款的案例嘿，但是我直接带来报告就是讲吼，我没有特别啊。法律特别明定吼，一阵难被回复原址的时阵吼，雇主是不能拒绝的啦。嗯、你的拒绝就违法。嗯、啊，金马公劳委会吼，为了宣示我们政府要照顾劳工的这个决心吼，你若不爱回来吼，我拢专案列管。都列管，我们一定会协助这个劳工朋友，让他可以回到他原来的职场，不惜诉讼。那我们来问一下洪都拉斯啊，你以前不是讲捌做过铺马路的时阵，啊，迄阵敢有？头家敢有给你什么帮助？我是感觉吼，像我咱人哦，有当阵一生中啊拄着贵人哦，因为一句话吼，你就感觉吼，这个生命才会非常的精彩。我当阵啊，当阵在做一款做晒黑文的时阵，啊，当阵会去打工哦，就是讲迄日时啊吼，会去陪店妈家，啊，店妈家拢爱足热一款天气啊，伫遐做。但是当阵阮咧头家哦，生意较好个。哦，哎，当初伊讲看，我去当初失业的时候，伊问我讲，啊，你要来补打巴卡？嘿，我还好啊，但会烫着呢，哎，足烧的呢，烫到呢，会烧烫着。哎，烫着的是比油较烫下面，因为油是安尼淋过就过啊，打巴卡是黏着呢，哎，黏着规领肉起来的呢。啊，所以规拢烫巴体嘛，拢会烫巴体啊。哈，但是以前有当初有人个什么花园啦，吼，有诶，毋是铺打巴卡打咯，有阵就铺打巴卡规片的，哎，才看到我伊讲，啊你。然后我才做新哦，我当时一礼拜做两工，伊有人无讲逐工有嘛，石头那做会完嘛，伊讲无安尼啦，无你都这么骨力哦，你无上班的时间哦，我买一个客人才让你去走。我说哇，你人奈这尼好，还是讲真啊讲假？买安尼无几工啊，我就看到阮一个朋友，赶快是铺点仔街，我讲你也使去人家，伊讲真正是头家买好伊的。我讲这头家奈对我才好了，我买啊真正去使客人时阵哦，我就是讲哦都。就是讲哦，迄阵真的想要做一个一番一番事业嘛，我就看真侪人，比如讲民意代表，拢用嘴咧讲话，有无？我就拄着一个乘客，伊就讲哦，哎啊，咱是立法委员，伊讲啊，你若遮少年，来出来塞客人家，啊，你才二十通，我咧塞客人家，你袂讲遮拍算的哦。我讲，啊，有变啊，即摆嘛毋知要创啥。伊讲，你也再去考试啊。我是要考啥物事？我即摆有真侪一款高普考啊，吼，你也算是公务人员啊，甚至也是考律师啊，考书记官啊，你拢在去考。所以你真的想要做律师哦？我真正想要做呢。律师在读册哦，在读个，哎，无读无册，愈读愈册。哦，真正。你六法全书，甲你看来，你就头壳昏倒。我当初无想到六法全书啦，我只听迄个人讲，哎，对啊，我再去读册，我当初头壳阁不哩啊好。我就去哦，开始回去找一款什么高普考的一款教材啊，有当块南洋街有无函授的，还是讲要去遐上课哦？结果我可能时间上无，有当啊在客人家无法度去遐上课。我函授，刚才参考书才偌高，遐只高，从这安尼哦，啊，拢总我才买几啊万块买回来，开始一页一页看哦。我那是讲哦，人别人大学哦爱读四年。啊！这所有书看啊，差不多有七八十本哦。我一年内底甲看完。你有看甲完吗？我看第三本的时阵哦，我就放弃啊。你因为这困难的，我本来有填志愿的，我想我一定要做一个什么样的，诶，什么某某乡公所的一关殡仪科的科长，哦，啊，因为什么某某的什么行政院，啊，因为什么什么公务人员就对啊啦。我本来上介意，我是要考书记官的。没有，我想我书记官这歹考的，因为。高考的，人家拢是高材生，在从那个大学开始就是拢读，啊，再过来硕士、博士，安尼以后，你唔是干那读安尼就会使安尼？我都唔知影，我就开始讲讲哦，我的人生充满着希望，有一天我要为民服务安尼。叫我读完了哦，我才发现讲哦，其实这侪物件要来消化，实在无简单啦。后来我就放弃了这条路。啊，不过我买安尼，我佫拄着碰过，我才发现到其实真侪当初那哦，你若拄着一个贵人，你甲你讲一句话，你就会去做一个很不一样的突变，突破的，对吧？蜕变，你是蜕变，蜕变呐，蜕变突破。碰过也算是你的贵人，哦，真的是一个很好的贵人。哎，不过每一个人他的人生都不一样了，像俊耀采访过，在我们人生里面啊。
可以说他的工作是最没有尊严的，就是咱的工厂啊，去采访鬼嘿，啊有啥物印象？所以工厂其实就是一个真弱势的团体。嗯嗯嗯。啊，我讲这个可能淡薄仔恁会感觉趣味，但是我是足严肃，我足无奈。因为你的面都写笑亏啊。对，我可以采访。不错，咱今晚要采访爱注意，因为咱今晚要讲的是我们工厂姐妹们的一些故事啊。心事。嘿，也不要让他们觉得说，哎。你们怎么没有严肃的在对待我们？对，所以我讲一点是真严肃，所以我笑归笑归。我去采访，因为末代工厂嘛，因为那时候要废工厂，那废工厂的时候，我们那就是啊，那你现在家庭状况是怎么样啦？吼，我采访的状况是五十几岁啊，伊的囡仔呢有两个囡仔，一个在读大学，在毕业，一个读研究所。所以用安尼趁钱哦，囡仔读研究所。两个囡仔，一个大学在毕业，一个读研究所。啊，因普通拢在放假呀，个侪个。读研究所，伊在去国立的哦。哇。高材生，所以我真，你看这個人，我是问讲，伊的两个囡仔是安尼时阵，我心里面开始肃然起敬，很尊敬了，哦，然后呢，啊，就当然你问伊后摆要安怎，工厂最早是废掉之后，他们怎么办？哦，这是较早一个重点的问题，我爱就讲啊，你就啊哪样啊讲，哎，采访到最后的时阵，伊讲哦，啊这老记者哦，哎，你来讲写较好诶，哦，因为哦。这代志对阮介重要，因为因即因当尾因当尾去做一个对啊，已经要废掉了，啊怎么办？未来应该怎么办？这样啊，应该帮我们想一点办法，帮我们多讲几句好话，帮我们这样啊，因为你记者啊，我是来吼，你也知影，我若无你，我了这个行业啦吼，啊我无啥物件通我送你，吼，啊无安尼啊就变变吼，啊。啊，无我予你，你就一摆安尼就。全世界上盖好就是 Google 啊，嘿 ，Google 你也饲狗啊，然后你嘛使走去办公室，啊你这主人哇，就在 Google 还是。我予你，你就一摆安尼就。真的吗？真的，我跟你撒币，我今麦讲这吼是很心酸的代志。因为他真的没有钱，他没有钱这样。哎，你记得高木啊，港年纪，迄个时阵，我先问下他会赏。那你听到了，你怎么样？那个时候，我的眼泪快夺眶而出。你跟讲阿姨，我袂安尼。不，我讲这吼，这是我的工作是记者，所以我今日来跟你采访呢，我会你安那讲啊我。叫我的良心嘛，我来做下一个报道。但是你当去乌白心哦，你哪怕你拢无发啥物件，你互我这个先困哦，不是先困到底咯，是先困，我都已经足感动呀。啊，尤其你是我了解一个无同款的世界。对对对，这种弱势团体哦，他要转型，他你要政府要给他照顾，他以后怎么样去做，这个都是很重要了。咱底下一个社会资源的协助哈，那种分层次啦，哈，需要好上最帮助的，啊，就比较多的资源嘛，哈。啊，你若讲较少年的，啊，年轻力壮的，啊，可能就资源比较少一点，嘿。啊，像咱的身心障碍朋友啦，是中高龄啊，哈，原住民啊，哈，还是讲迄个单亲家庭的，哈，像这款的东社会上面的弱势，我们都把它当作特定对象，特定对象哈，协助资源比较多。譬如头讲的第一个。你雇主呐聘雇咱的这特定对象，咱有一个雇主奖励制度啦吼。你呐一个月一万嘛，会当来补助到十二个月嘛吼。啊是讲咱从身心障碍朋友来去学技艺，学技艺，啊咱嘛特别会的训练期间的生活津贴，好嘛是个月当发万几块嘿。然后鼓励他这个训练期间能够生活安定。比如讲呐，真侪啊，够有能够有失业的人。有啥物补助？是，咱头咧讲个尊严劳动，尊严劳动嘛吼。除了讲要想要食头路，爱会有头路吧吼，也是讲伫个劳食头路过程当中，也基本权益咱人照顾嘛。哦，有一款人进行找无头路，咱个社会保障要有，才有办法能够有尊严嘛吼。所以咱有一个失业劳工的一个资源地图啦吼，即个资源地图，啊，叫一个专线电话0800-777-888啦吼，就是讲咱若要找头路吼，也是讲要提供一个服务，我跟他讲一个例就好啊嘿。其实我们的失业的劳工朋友呢，可以请领我们的社会保险，那你失业给付，那你失业给付，你怎样失业给付哈？一景哈，刚才当请领六个月的失业给付，按六成薪的六个月啦，哈，投保薪资的六成的六个月，是，诶，那个失业保险给付，我们在去年哈，咱基本上哈，那个。
对中高龄的身心障碍者，会当领到九个月。哦。而且不是干那领六成。一年领九个月。欸、可以请领九个月，请领九个月哦，九个月的失业给付。哦，总共这九个月，阮五万里也是赶快当个找到头。就是衔接嘛，吼、哦，嘛、哦、是希望会当个找到新的工作。上关可以领到九个月啦。对，哦、中高龄的身心障碍者可以到九个月。哦、啊，而且吼，唔是讲罗岗朋友六个月尔、嗯，那么为着要照顾罗岗朋友的家庭，嗯、啊，所以伊呐有抚养眷属，加一个加领10%嘛，两个都加领80%。哇！所以可以九个月，然后可以领到80%嘛、嗯。是是是。啊，前去年的5月1号到今嘛为止啊，嗯，那么差不多被发出50亿、嗯，多发出50亿的这个失业给付的一个金额、嗯嗯，是。啊，这嘛是劳动最难一部分嘛，哈、嗯。对对对。不是我有头头你只阿照顾，我无头头时更加需要国家来照顾。无头头嘛爱尊严嘛。是。对啊，阮主委你甲看吼，看我。体贴吼，伊阁真注意吼，即电话，所以咱等下休息再休较近的吼，伊遮吼，有互咱知讲啦，真正有这吼社会保险的，咱专线到底是要卡几号吼？像遮是23961266，啊，就业服务是要卡倒位？职业训练要卡倒位？创业辅导，啊，阁有劳资争议的，嘛，劳资争议是要安怎样吼？心理调试、社会救助、住宅协助、子女协助，拢总有哦，啊，就主要有关事业的问题。我叫总统合有一个电话叫0800777888哦，有够简单哦。那个俊耀，请问你算是讲记者里面，你们都算是比较光明正面的一部分的人哈。啊，像人都在洪都老师的讲，伊想要去高考，要去特考，应该无干一寡较特别的进修的方式吗？我有啊，我个人我伫两千年，两千年的时候我就去考了那个。淡江大学的中国大陆研究所，还是在职专班。我的时阵是迄电视台，其实迄个时阵是上我一生当中到即马上较无用的时阵。电视台一天哦，14点钟，还是上无用。但是我想讲，我若打安尼尔哦，可能无够，因为呢，即马来两岸啊，两岸迄个交流啊，哪来哪济，所以讲我应该去搁读一个物件，所以我就家己去考试。哦，14点钟的。工课做完，等于厝内先，搁开书，搁看册，搁考试，考掉了后，就去读一个。一摆就考掉，一摆就考掉啊！哇，无像你，无像你，七八十本的。最主要，我无读到第三本，我就讲啊，算了，我是把所有的拢读完，啊，然后去考。啊，所以讲，唔单单我感觉，那来有一个规划啦。你今日若去，不管你做啥物工课哦，我感觉你爱有一个吼。一个概念，就是讲你有一个准备，那万一哦啊，什么精神啊那转变的时候，你总是要有一个一路出嘛。所以无参照像洪都老师讲，我想要来去读法律系，啊，这阵呢更笑死。我们要王主委哈，在职劳工哈，我们现在我们劳委会对他们能够有什么样的协助？咱对咱在职劳工的保护，那我写在职劳工加油站哦，0800085151，恁爸我跟你讲哦，你讲哦，恁爸零零，恁爸五一五一啊。好啦，啊不，恁幺五幺，无恁五幺无啦，五幺啦，五幺的人就帮你来签到，幺五幺哎。啊，这在职劳工内底一件最重要就是咱的在职进修啦。咱哦，每节都讲哈，你只要有加入劳保的，咱底下劳委会都有一个账户。3年50万，终身学习不断，就是讲，咱都有一个账户，迄内底吼，那你欠5万块啦吼，三档内底5万块的迄个职业训练的费用吼，阮帮你出就对了。哦，安尼哦。啊，所以咱点每一档吼，然后就会公告，总共啊有多少课程？用掉了多少？课程。啊，你就家己去拣，看你要上什么课。要读3万块。你要什么课？啊，你去报名。哦。啊，报名先交钱哦。哦。啊，交钱了，你若上课达到一定的时数啊，哦，啊我就退费。直接就退到你的账户里面去，是的，是的。一般差不多退8%啦，哈，按照特定对象是80%不多的啦，就是希望鼓励我们劳工朋友啊，要在职进修，要进修。啊，另外一个咱看到迄个很多吼，譬如讲咱朝咱劳动条件呐，哈，咱嘛是赶快有迄个劳资关系的诉讼协助哦，赶快呐，咱呐。譬如个劳工发生职灾啦，吼，也是讲老板，而且劳基造起，嘿，劳保以多报少啊，吼，啊，像这款人非法解雇啊，吼，哦，这款的代志发生的时阵呢，咱都赶快会当免费帮他请律师来打官司，那起码吼差不多已经补助4000几件拍官司的吼，啊，其他佫有3000-4000件是跟他做法律咨询啦，吼，啊，拍官司的部分4000几件吼是去年。
噶只嘛，都已经补助4000几件。我以前哦，一年才补助8万件呢，只嘛一单我都补助4000几件，啊，已经帮老公朋友要回3亿多，三亿多，所以只要老公朋友有需要，都拍咱这个专线。拍这个电话，啊，伊帮忙的物件真侪，比如有关社会保险、所得的安全、劳动条件、友善的职场，所以那个职场可能不友善，也是可以来帮忙一下。我譬如讲，头多讲的，咱那因为留着停薪津贴啊，只嘛请假算。要等来，不要等来，不要等来。啊，个雇佣稳定吼，就讲咱爱有在业就对了，卖讲吼无在业袂安心。职场的安全、社会救助、住宅协助、心灵啊，有个人的心来做，像迄个啊，郭台铭因伫咧大陆迄种嘿，迄可能就是心理不够健康的啦。所以阮有一个EAP 的制度，意思就是讲。你知道咱的职场顶头，当时啊，有些人有忧郁症，啊，有些人其实在工作的过程里面，因到可能回要用多钱啊，是讲因到什么人发生什么代志，心情歹。其实真的聪明的老板吼，都有一个 EAP 的一个顾问咨询中心，一旦帮劳工来解决这些问题，啊，他才能够安心在这个地方工作嘛。啊，阮起码有一个一寡经费哈，加一寡专家学者的支持，可以去协助企业单位去建构这样的一个咨询专线。哎，人起码外资公司哈，我看哦，好人性化，讲你在家上班到10点外哈，都有一个迄个去食茶的时间，哦，啊，落去啉咖啡、食茶，啊，还佫有从刚刚咧白费咧哦，啊，即马就佫开始哦，中昼了后，中昼当然食便当，到3点外又佫 tea time 佫来啊，啊，5点半就下班啊。全世界上佳好就是 Google 啊。嘿，嘿 ，Google， 你也饲狗啊？然后你马上走去办公室，啊，你这主人哇，就在 Google， 那是完全尊重你的员工哦，你所有的，你别什么你啊，然后你一工所有的，吃喝玩乐拢会在底下办公室完成，可以把宠物还带去哦。对啊，你中岛会在食中餐，哎呀，没在食西餐，你随时哪要吃就去吃。别啦，咱渐渐咱台湾咱的大家年收入哪拢有够个遐，啊，头家做啊，头家爱有钱赚，咱嘛唔通啰讲你一直要求了，比如我头家做袂落吼，是免啊互你吼，所以互相都爱好，头家有量，新劳有福安尼吼。你看人即摆，伊只做好子女协助、劳资关系、职灾保障，大行拢。有需要的，唔通客气，做你尽量打电话来加0800085151，感谢大家，谢谢，也谢谢诸位，谢谢。